太陽是真的不見了。就在昨天下午的西班牙，太陽一點一點被月球吞沒，一場幾乎完美的日全食就這樣在伊比利亞半島上演。幾個小時以後，另一片夜空裡，英仙座流星雨開始大片大片劃過地球。更巧的是，這一天還是新月，月球在白天擋住太陽，制造了一場日全食。到了晚上，又幾乎完全退出夜空，為英仙座流星雨留下了一片没有月光干擾的黑暗天空。這些罕見的畫面撞在一起，共同提醒了我們一個平時很容易忘記的事實：宇宙從來没有離我們很遠。而昨天這場日全食對於西班牙來說尤其特殊，因為這是一個多世紀以來第一次能夠從伊比利亞半島看到的日全食。月球本影先後掠過俄羅斯北部、格陵蘭和冰島，橫跨北大西洋之後，最後從西北方向進入西班牙，並幾乎橫穿整個國家。西班牙北部大片地區進入全食带，南部則主要看到日偏食。最不可思議的是，這是一場幾乎發生在日落前的日全食，因為西班牙已經位於整條全球全食带的末端，等月球陰影掃到這裡時，太陽已經非常接近西方地平線。因此，你看到的不是一輪懸在正午高空的黑太陽，而是一輪已經沉到地平線附近的太陽，被月球一點點吞掉。天空的一邊進入全食制造的黑暗，另一邊卻還殘留着日落時的晚霞。但這種完美日全食不會永遠存在。月球正在以平均每年約 3.8 厘米的速度遠離地球。時間足夠長以後，它在天空中的視直徑會逐漸變小。NASA 估計，至少再過6億多年，月球將遠到無法再完全遮住太陽。此後，地球上就再也不會出現今天這種日全食。而太陽重新出現以後，地球並沒有停止運動。幾個小時以後，它繼續沿着自己的軌道向前，又進入了一片肉眼完全看不見的區域，那裡漂浮着大量冰和塵埃碎片。於是，英仙座流星雨開始了。英仙座流星雨真正的制造者是一顆叫做109P 斯威夫特塔特爾的彗星，它是一顆非常巨大的周期彗星，汇合直徑大約26公里，每繞太陽一圈需要約133年。它上一次經過近日點是在1992年，下一次要等到2125年。而這顆彗星正是英仙座流星雨的母體。這裡很多人都會產生一個疑問：這顆斯威夫特彗星不是幾十年前就飛走了嗎？為什麼我們每年卻還能看到它制造的流星雨？因為彗星在進入太陽系內部後，太陽輻射會加熱它冰冷的匯合，內部的冰會直接升華成氣體向外噴發，同時裹挾大量岩石顆粒和塵埃進入太空。這些顆粒並不會跟着彗星永遠聚成一團，它們會逐漸散布在整條彗星軌道附近，經過一次又一次回歸，最終形成一條極其漫長的彗星碎片流。彗星早就已經飛遠了，但它幾百年前甚至更久以前留下的塵埃還在那裡。於是每年8月，當地球沿自己的公轉軌道運行到這片區域，就會直接從這條碎片流中穿過去。這其實就是流星雨真正的樣子，不是星星突然集體掉下來了，而是地球主動撞進了一片宇宙塵埃。大多數英仙座流星体可能只有沙粒大小，甚至更小，但它們進入地球大气層時，速度大約達到每秒59公里。如此驚人的速度會猛烈壓縮並加熱前方空氣，同時流星體本身會迅速燒蝕，周圍氣體被激發和電離，於是我們就會在幾十甚至上百公里高的大氣中看到一道明亮的光跡。那一瞬間可能只有不到1秒，可制造它的那顆塵埃在此之前可能已經沿着太陽軌道漂流了幾百年。最後還有那所謂的6星連珠呢。8月12日前後的黎明天空確實出現了幾大行星同時分布在天空中的情況，可這並不是6顆行星像糖葫蘆一樣精準排成一條直線，它們只是勉強出現在同一片天空上，並且這樣的情況很常見，跟所謂的行星連珠毫無關係。所以下次再有什麼6星連珠、7星連珠的報道，你就直接忽略掉就行，全是來博眼球的。最後我們總覺得宇宙很遠，只是因為大多數時候它運行得太穩定了。幾十億年來，這些天體始終按照自己的軌道運行，太陽每天照常升起落下。
昨天如此，今天如此，在人類出現以前也是如此。而真正幸運的地方，可能只是在2026年8月12日這個普通的宇宙日子裡，這顆叫地球的行星剛好走到了這裡，月球剛好走到了那裡，一條幾百年前留下的彗星塵埃流也剛好橫在前方，而生活在這顆行星表面的我們，也剛好抬起了頭，